记者洪素金台北报道，屈仲恒今带女儿亮亮一起录制卫视中文台《请问你是哪里人》。屈仲恒表示，其实自己并不是很希望小孩曝光，但是因为跟节目制作人是好友，才破例带亮亮来录影。至于小学五年级的女儿亮亮，落落大方，更是拥有一双长腿。她笑说自己希望能拍广告。屈仲恒也在一旁补充，亮亮在家就录影，用手机自拍介绍产品，颇想尝试拍拍广告。对于拍广告，屈仲恒倒是不反对，但如果真的要踏入演艺圈，他还是希望以课业为主，最好大学之后再来考虑。他认为台湾这部分还是比较不够完整，再加上自己在这一圈太久，看过很多，所以尚不建议女儿那么快加入演艺圈。屈仲恒也提到，今天的通告费会交给亮亮自行运用，录影结束后就会带她去买烘焙用的搅拌器、食材等等。全因女儿对烘焙有兴趣。一旁的亮亮也爆料，爸爸都不吃他做的甜点，倒是妈妈 Vicky 很赏脸吃过他做的巧克力蛋糕。屈仲恒和女儿互动有趣，屈仲恒笑说，小孩渐渐长大，忽然有一天竟问我爸爸，你有没有梦遗过，让屈仲恒嘴里的食物喷发，当下装没听到，老婆则在旁笑说，应该是年轻的时候啦。今天屈仲恒则神来一笔解释，这是正常的，人体就像杯子一样，水满了自然就会流出来了，让全场笑翻。屈仲恒带女儿亮亮录影，修长美腿颇有潜力。卫视提供，屈仲恒带女儿亮亮录影，修长美腿颇有潜力。卫视提供。